无论面对什么样的舆论，是诋毁也好，是赞美也罢，只专心做好自己的事情，一切交给时间证明。因为清楚懂你的人不必说，懂者自懂，不懂的说什么都是徒劳。无论境遇如何，顺境里不沾沾自喜，逆境中不曾抱怨，淡淡然然做自己。因为明白这世间有几人会真的管你，最终还是需要自己承担一切。这个世界没有人会在意你曾如何以命相搏的努力，没有人在意你坚韧不拔的毅力，寒来十万里你到底付出了什么，拥有怎样的意义。待你赢得鲜花掌声的时候，就会有人质疑你凭什么。在这婆娑世界里，蝇营狗苟的人啊，总在用自己人品中的残缺度量这世间所有的美好，没有气魄面对，也没有勇气承认别人的优秀，别人的成功。自从认识了娱乐圈里那个不一样的少年，终于明白了有些人与生俱来就拥有难得的优秀，优秀到不只有天赋，还有坚持不懈、锲而不舍的执着与热爱。吃得了苦，受得了委屈，懂得把自己的姿态放低，沉得下心，静得下气，不浮躁，不虚伪。虽然自己不够完美，但是始终都明白要始终不断进取，做真实的平凡的自己。纷纷扰扰中更能坚定心智，积极向前，更能拨云见日，洞察一切。路很长，你很好，我们是彼此最美好的遇见。不必认识我，我也不会天天盯着你看，但是你好好的做自己，我好好的爱国爱家爱自己和你足矣。我们可能此生都没有交集，但是遇见你，你却足够惊艳我全部时光，温暖我被世事无常凉薄的初心，和在世俗里压得喘不过气的那个也曾鲜活的自己。你不完美，我也不用你有多完美，因为圣人也说人非圣贤孰能无过，更何况你也只是个未满24岁的芳华少年。虽然你也有缺点，但我这几年的考古中看到你的赤诚和初心，看到你的坦诚与勇气。你在不断地向着一个又一个目标冲刺，一步步踩着自己的节奏，稳稳妥妥往前行。我能为你做的事并不多，但是我却始终把目光锁定在你的身上，因为喜欢你，把你的所有成绩都放在心里默默地骄傲。但我从不会四处炫耀，因为我知道优秀如你，就算我没有逢人就说你有多牛，别人也知道那个牛得不能再牛的年轻人就是王一博。就算我不给任何人安利你，也总有人会在我身边说起那个叫王一博的大男孩，优秀到让你觉得不可思议。默默喜欢你很多年，本来以为自己会抛弃你翻窗爬墙，可是你这个山头是个巨大的盆地，我以为在这山头站得够高，其实在你这山头久了才发现你是个巨型盆地，在你这坑里陷得太深。王一博，未来的路很长，能陪你多久我想会很长。好了，今天的娱乐资讯就播报到这里，有喜欢我们的小伙伴请点击右下角订阅我们的频道。